本视频我们会继续探索圣灵群岛，便会一路看到大堡礁来探索那里的水下世界。够到了。现在到新的地方了，非常漂亮。看我后面那一片长长的沙滩，超级好看。但是呢，现在的风和流都很大，看这个泡沫动的速度，就能感觉到流有多快。下了雨了。下面看到了一只巨大的海龟怪兽，我的天！往回走吧。澳门，刚刚真的是太震撼了！我知道这里有个水下雕塑，但不知道这么大。我在想，如果不知道下面有一个大的海龟雕塑的人，突然看到那个海龟，会不会吓死？由于是能见度不高，根本看不清。如果在远处，只能看到一个巨大的东西在那。我们现在又回到了第一天的海域，准备在这儿过夜。一会儿呢，我准备下海找找龙虾或者是东青斑，涂上这个战斗的图腾。过了前面的那个角落之后，渔猎就是允许的，所以我们一会儿打算先坐这个小船到那个地方，然后再开始打鱼。啊？有东西吗？太好玩了，珊瑚好多，这块好漂亮。我们到大堡礁了，今天我们开船4个小时，一路往外海走，去个叫 Bait Reef 的地方，也是大堡礁的一块区域。这个地方的潜点品质非常非常的好，也是我这次出海中去的最好的一个潜点。不要走开，期待接下来的内容。下面就有一块大珊瑚，从这儿直接能看到前面有成片连绵的珊瑚礁。现在雷达显示是8.7米，终于到一个8.7米还可以看得到底的地方了。天哪，好感动！
突然看到了大量的碎掉的死珊瑚。这个地方其实很偏远，已经在澳洲境外了。虽然鱼很多，但珊瑚环境却并没有太好。在这种能见度很高的地方渔猎就会容易很多，因为你在水面就可以很清楚地看到你想要的鱼。我发现东星斑这个鱼怎么这么呆呀？每次看见都在那一动不动。这个地方的对比就很明显，一条英格鱼看到我之后立马溜掉了，但这条东星斑就在那傻傻地看着我。现在呢，在一个小的船上，朋友在我后面下水，因为我有点头痛，所以就看守小船，然后看着朋友们，万一他们有什么状况，我可以赶紧过去照看一下。作为一个超爱下水的我，前两天都是每天2潜，现在下不了水很难受，但是我也要想办法看一下水下的风光，然后把 GoPro 伸到水下去。我们现在在喂水下的一条 GT。你们要吗？What a brave girl! That one is easy. Oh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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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Wow! I'm not food. He's like. Yeah, I'm leaving. 太丰盛了，这我们今天的大厨。刚刚醒来就看到前面有鲸鱼。可以看到这个天气是非常非常的阴，而且今天下午还会起大风，所以呢，我们打算趁天气变差之前赶紧出。好了，又到了视频结束的时候，喜欢的朋友可以点一下订阅，大家下期见。